我想保护你，保护青之宫，请允许我最后一次任性。以前找不到博玄，总觉得还有希望，他是没有危险的。现在找到了，他却变成了这个样子。没想到救他的方法会牵涉这么多。青木，可我不愿让你和凤染为难，也不愿让青之宫成为众矢之的，但我真的很想帮帮博玄。侯池，可以跟我谈谈博玄吗？他从前对你如何？他对我很好，最后一次见他还是他要离开青石宫出去渡劫。这里好美啊，我好喜欢。只要你喜欢，日后有空我就带你来看。一万年，你我约定，一万年后我便回来，无论到时候你在哪儿，我都会找到你。博玄修补好神识之后自然会醒过来，可等他醒过来，你就……青木，如果执意要去取三宝，你会不会怨恨我？你可想好了？别人我可以不管，但是我不能看着博玄白白的去送死，而我却什么都不做。好，既然你意已决，我便助你取回三宝。但我有个条件，你必须答应我，此番冒险所有罪行由我一人承担。好，都听你的。最后一次任性，这是我父神的封神符，上面有他的上神实力，你解不开的，一天之后便会失效。浩池，你不能一个人去，若你有危险我怎么办？快帮我解开。待我取回三宝便立刻回青之宫，此番是我不对，都保重。浩池，果然是镇魂塔。